第801集。第二天，叶浩轩便送薛听雨离开，他牵着吉云。薛听雨坐在吉云的身上，后面的妙善已经换下了一身的道袍，他穿了一身便装。虽然这身便装很普通，但却掩饰不了他惊人的气质。真可惜，原本说好了让你陪着我一起骑着吉云走出藏地的。薛听雨有些惋惜地说。以后有的是机会。叶浩轩微微一笑，回去后把庙会安排在一个向阳的地方，方便他吸收日精月华，还有这个小家伙也一并带回去吧。叶浩轩把许久不见的肥肥递了上去，半个月没有见了，这个家伙的个头长得似乎是更大了，他身上的毛色金光闪闪，颇有几分王者风范。好。薛听雨接过肥肥，他想了想，又把他放到了马背上，然后翻身下马道：就送到这里吧，到了萨市我会坐飞机回去的，你放心，我会安置好庙会的。路上小心，保重。叶浩轩点点头。我会的。薛听雨给叶浩轩一个拥抱，然后转身道：妙善师父，我们走吧。好，叶医生，保重。妙善抱着那一朵莲花收好，翻身上马。薛听雨和他共乘一匹马，薛听雨对叶浩轩默然一笑，然后挥了挥手。妙善双腿一夹马肚，吉云一声长嘶向前疾驰而去，他化作一道红影，迅速地消失在叶浩轩的视线里。叶浩轩看着吉云离去的身影，他怔在当场久久不语。老板，我们接下来去哪里？身后的人影一闪，一身黑袍的神主走了过来。这个家伙已经彻底的化成人形了，他的手上就没有那双黑色的手套了。其实那黑色的手套是为了掩盖他手上的皮毛，现在化为人形，他的手洁白细腻，就好像是一双女人的手一样。去格西家族看看，然后回京。叶浩轩的语气很淡的，但是从他的话语中却露出了一股杀气腾腾的感觉。在那个世外桃源一般的小村子里，叶浩轩见到了这里的族长格西。凤凰陵几乎是与世隔绝，整个小村子里仅有一条通道通往外界，这里的人世代住在这里，过着最原始的男耕女织的生活。这里的人很善良，也很勤劳。医生终究还是得到了凤魂传承，我们格西家族世代所守护的宿命终于得到解脱了。牧徒看着叶浩轩身上那副翻腾不息的气息，不由得有些感慨啊。没有人知道他们凤凰陵的人为了守护凤凰图所承受的因果宿命到底有多大。族长，我只是想知道凤凰图是从何而来。叶浩轩问出了在这心中存在已久的疑惑。很早以前就存在了，具体的来源我也不清楚，因为时间太久了，我们只知道守护凤凰图，等待他的有缘人出现。牧徒思索了半天才道：我就是有缘人吗？叶浩轩不由得有些苦笑。对，你就是有缘人，因为其他的人是无法碰到凤凰图的，当然听雨小姐算是个例外，机缘巧合之下她传承了凤魂，但是有些东西不属于她，所以凤魂又回到了你的身上。牧徒说：我听央金说你们凤凰陵世代都守护着凤凰图，有些宿命无法改变，不知道是哪些宿命，需不需要我出手？叶浩轩问道。请稍等，我们族中的大长老一会儿便到。牧徒说。说话间，
一名手里拿着一根晶莹透彻的权杖的老人缓缓地走了过来，他的身后还跟着央金。看到了叶浩轩，央金的表情微微的有些不自然。大长老，牧徒恭恭敬敬地行了一礼。医生，总算是把你等来了。大长老对着叶浩轩微微颔首道：前辈。叶浩轩拱了拱手。大长老就是一个普通的老人，他的年纪非常的老迈，但是他走路非常的稳当，但是他给人一种气势不凡的感觉。其实凤凰岭里的人没有什么特殊的地方，他们世代男耕女织，过着平凡的生活，如果不是有需要，他们甚至一辈子都不出这个地方，除了族长手下几个懂点奇术的人之外，所有的人都是普通人。大长老也是位普通人，他的年纪至少在90岁以上，但是他走路健步如飞，和年轻人一样。医生，随我去一个地方吧。大长老说。好，前辈请。叶浩轩点点头。片刻以后，叶浩轩和大长老并肩出现在村子正中央处的那处小湖边。大长老手中的古玉权杖一挥，只见湖水竟然从中央裂开，一个长长的阶梯出现在湖心处。大长老举步向前走去。这里是我们凤凰岭唯一的水湖，我们平时都吃这里的水，这个地方的水万年不干，也从来没有山泉或者溪水注入。大长老道。湖底有泉眼吧？叶浩轩一边跟大长老向下走，一边说。不，没有泉眼，就是一汪湖水，它的水位从来没有下降，也从来没有上升，不管是下再大的雨，它的水位始终是保持这个样子。大长老呵呵笑道。我吃这里的水几十年喽。那大长老今年高寿啊？叶浩轩一边向里边走，一边问道。96。您老人家的身体不错呀。叶浩轩有些感叹。凤凰岭是个世外桃源，村子里的人衣食住行都是自给自足，所吃的东西里面不掺杂一点的添加剂，他觉得这里的人长寿是很正常的。湖水是神明赐予我们的，我们这里的人百病不侵，从小到大根本不会生病啊。大长老微微一笑道。那你们这里的人一定会很长寿？叶浩轩笑了笑说。不，除了历任长老之外，其他的人从来没有人活过60岁的。大长老摇摇头道。为什么？叶浩轩吃了一惊啊，他感觉到有些不可思议。因为这就是宿命啊，我们凤凰岭人的宿命。大长老摇摇头道。凤魂是一个特殊的存在，它是秉承天地灵气而生，但是在凤凰图中的凤魂根本没有机会汲取到外界的人气，所以他需要血才能生存。大长老说。竟然是这样。叶浩轩吃了一惊，他说。如果没有血呢？如果没有血，每年中秋凤魂就会从凤凰图中化身出来，届时我们凤凰岭将不复存在。凤魂其实就是一个定时炸弹，所以我们这里的老人每到60岁就会来到这里，
大长老向前一指，两人脚下的阶梯已经走到了尽头。叶浩轩吃惊地发现眼前出现了一个石室，石室中有着累累的白骨。为什么会这样？叶浩轩感觉到有些不可思议，他没有想到凤魂竟然会靠人的鲜血而生。因为凤魂有邪恶的一面，也有善良的一面，如果他传承的人是个善的人，将会造福苍生，如果传承他的人是一个恶人，那么生灵涂炭。很幸运你是个善良人呐。大长老对着眼前的累累白骨做出了一个复杂的礼仪，然后他送出了一段祷文，这才作罢。正的越正，邪的越邪，这便是凤凰图的不凡之处。你现在拥有了火风的涅槃之力，可以说是不死之躯，未来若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你需要挺身而出啊。大长老说。会有什么事情发生？叶浩轩问。不知道，或许应龙和女拔会引动一场天地大劫，或许域外会有些不平凡的客人到来，谁知道呢？大长老道。叶浩轩显得有些沉默呀，良久后他才叹道：哎，随缘吧。除了说这两个字，他想不到还有别的什么话能说。大长老笑了笑，他转身向里面走去。叶浩轩陪着他向里面走，但是越向里面走，他越是感觉到心情沉重啊。这间石室极大，越向里面走，里面的白骨越多，到最里面呢，地下的白骨已经化为了劫灰，他们依然保留着尸骨的轮廓。叶浩轩感觉到心里堵得慌啊，他不知道到底这个凤魂是个什么玩意儿，竟然能让格西家族付出如此的代价。这个家族每到60岁以上的老人就要到这个地方来，让凤魂汲取精血以安抚凤魂。格西家族守护凤魂数千年了，这数千年也不知道有多少年纪到了的老人来这里等死。不要感觉到难过，因为这是我们的宿命。大长老微微一叹道：哎，这是凤凰灵的宿命啊，也是格西家族的宿命。不过好在你已经继承了凤魂，从此以后我们的宿命将会被打破。叶浩轩微微的点点头，他有些疑惑地问道：大长老，需要我做什么吗？需要，我需要你一个誓言。大长老说。什么誓言？若有朝一日，我们所在的这个世界遭逢巨变，你要挺身而出。大长老说道。叶浩轩微微的点点头。凤魂存在的目的就是这个。或许一场巨大的变故正在慢慢的酝酿。他缓缓地走上前，沉声道：我叶浩轩再次发誓，若有一天灾难来临，我将以传承凤魂的不死之躯，力挽狂澜，救亿万生灵于水火。他的声音在室内回荡着，久久不散去。回到地面以后，大长老右手的古玉权杖向前一指，一分为二的湖水再次缓缓地合上。他把手中的古玉权杖拿在手里，不停地摩擦着，似乎是有些不舍。他突然把手中的古玉高高的举起，然后奋力地扔到了湖水之中。宿命已经解除，从此以后再也不用你开启这凤凰灵的死亡之地了。大长老喃喃地说。
想想无数年来进入死亡之地的60岁老人，他不由得老泪纵横啊。这是一个有血有泪的故事，他将随着古玉权杖的沉默彻底的消泯在这世间。葬地之行到了这里算是圆满结束。在葛西家族里待了半天，叶浩轩便即离开啊。说真的，这个与世隔绝的地方十分的让人向往，有山有水有园有田，更重要的是与世无争，无忧无虑的生活。叶浩轩走出了那狭窄的通道，向后望了一眼，他很向往这里的生活，但是他知道他没有机会去享受这里的生活，因为有好多的事情等着他去做。他感觉自己肩膀上的担子越来越重。叶浩轩，你等等。就在他要转身离开的时候，一个声音在他身后响了起来。叶浩轩一回头，只见央金匆匆忙忙地赶了过来，他的脸上又蒙了一个黑色的面纱。事情已经解决了，你还想干什么？叶浩轩不由得有些苦笑了。央金这个丫头还真的是阴魂不散呢，难道她非要自己娶了她才肯罢休吗？你就这么一声不吭地走了吗？央金把面上的黑纱巾取了下来，她那张绝美的面孔出现在叶浩轩的眼前。该交代的事情已经交代完了，大长老让我发誓，我已经发了，你们隔西一族已经摆脱了宿命的纠葛，你还想我怎么样？你把我的面纱取了下来，你现在要对我负责任才行。杨金一本正经地说道。开玩笑吧，看一眼而已嘛。叶浩轩有些无语，他最怕的就是杨金拿这个来要挟他。果不其然呢，这个女人又来胡搅蛮缠。在古代，女人的身体就算是看一眼也不行，我的脸就是我的珍藏，你看了你就要负责。杨金说。大街上满街都是人脸，我看了是不是都要负责呀？叶浩轩眼睛一瞪说，他根本不认同这个逻辑。这算逻辑吗？看一眼就要负责任，他也真的是醉了。那不一样，我们家族的传统就是这样的。杨金不服气地说。传统这样关我什么事儿？你找到我的时候又没有告诉我你们家的传统，你这就是骗婚，放到现实社会中是很严肃的事情。叶浩轩说。谁骗你婚了？本姑娘是嫁不出去的人吗？杨金怒道。我看像，不然的话你一直缠着我干嘛？叶浩轩说。本姑娘也不是非你不嫁的人，我只是不甘心我被人拒绝了。杨金有些恼怒地说。得了，这又不算是拒绝，我们之间有没有什么真的感情？你要我娶你无非就是因为你们家族的传统，这对我不公平，这对你更不公平。叶浩轩说。你这就是拒绝。杨金气呼呼地说。女人讲起理来是没有理智可言的啊，他们根本就是蛮不讲理。叶浩轩无奈地说。好吧，我就是拒绝不跟你结婚，你想怎么样？你。杨金咬着牙说。王八蛋，我就长得那么不堪入目吗？这不是长相的问题。叶浩轩摇摇头道。这归根结底是感情的问题，我们之间没有感情，你要我怎么答应你的话？再说了，我不是一个滥情的人。一边的神主用郁闷的眼神看着叶浩轩，他在思索着叶浩轩他怎么能厚着脸皮说出这么不要脸的话来。你不滥情？呸，开玩笑，种猪还感情专一呢，你信吗？似乎是感觉到了神主异样的目光，
叶浩轩对自己的这个说法也不太好意思，他尴尬地轻咳两声道：“所以我们还是不合适。”央金盯着叶浩轩看，直看的叶浩轩心里有些发毛啊。良久他才叹了一口气道：“算了吧，我也没打算真的嫁你，我只是感觉我贴上去被人拒绝有点丢面子，我长得又不是真的那么不堪入目。”哦，那就好。叶浩轩松了一口气，只要这个女人不叫嚷着一定要自己娶她就行，其他的事情都好说。你是不是感觉如释负重？央金白了叶浩轩一眼：“没啊，我只是为你高兴，你以后将会遇到一个对的人，结婚生子。”叶浩轩说：“遇到个屁，我的清白都被你毁了。”央金没好气地拿出了手中的黑纱道：“帮我戴上。”“啊，帮你戴上？”叶浩轩有些傻了，他在考虑要不要帮他戴，是不是戴上之后他又会死缠着自己。“不想娶我就帮我戴上，不然的话我嫁不出去的。”央金有些生气地说：“这就像是你们那里的退货一样，本姑娘竟然被你退货了。”“原来是这样啊。”叶浩轩讪讪地笑了笑，他接过了央金手中的丝巾，老老实实地帮他戴上，然后他退了几步说：“你知道吗，央金，其实你还是戴着黑纱的样子好看，给人一种神秘的感觉。”“吹！”央金有些不屑地说。“走吧，我爹让我送送你。”“好。”叶浩轩点点头，和央金一直向前走去。